简直令人难以置信。眼前这3只饥饿的幼鸟终于等来了回家送餐的鸟妈妈，但他们却万万没想到，自己的妈妈居然把一条没死之前还在活蹦乱跳的黄鳝直接丢给了自己的亲生鸟宝。然而殊不知，随后他的亲生鸟宝就被黄鳝死死缠绕住了命运的脖颈。此时的鸟妈妈已经离巢而去，留下了这只还在死亡边缘疯狂吞咽的幼鸟老大，还有他的一对一脸懵逼没有得到猎物的兄弟姐妹，眼巴巴看着幼鸟老大吞咽黄鳝的2只幼鸟。此时显然并不会为了兄弟得到猎物从而感到欣慰，只有满肚子的羡慕嫉妒恨。而得到黄鳝的幼鸟老大瞬间就揭露了大自然的残酷，但为了活下去，幼鸟老大即使此时只能动嘴不能动手，他也没有停止自己的吞咽，任由着黄鳝的尾巴缠住了脖子，依旧毫不在意。此时的场面显然已经到了不是你死就是我活的地步。最后幼鸟老大是被黄鳝给勒死，还是他把黄鳝给成功的一口闷进肚里？结局不出意外，总是会在意外中出现意外。转眼还在跟黄鳝斗智斗勇的幼鸟老大就吸引了幼鸟老二的注意，眼巴巴注视着辛苦吞咽的幼鸟老大。好心的幼鸟老二为了不让黄鳝把幼鸟老大给勒死，他毫不犹豫地挺身而出，刀住了黄鳝，就跟幼鸟老大在鸟巢里争夺了起来。但此时护食自私的幼鸟老大并不明白这是幼鸟老二的好心，只见他死死咬住了黄鳝，死也不肯松嘴。幼鸟老二的举动瞬间就更加激发了幼鸟老大的贪婪，此时的他显然宁愿自己被黄鳝给勒死，也绝不会让幼鸟老二代替自己去死。而吧嗒着嘴巴品尝到黄鳝滋味的幼鸟老二，此时怎么可能放过自己的好心？只见他鬼鬼祟祟跑到了幼鸟老大的身后，突然他就咬住了黄鳝。一转眼的功夫，可怜已经被幼鸟老大吞进去大半个身体的黄鳝，瞬间就从暗无天日变成了眼前一片光明。而幼鸟老大也瞬间体会到了食物已经尽度，又被活生生拽出了去的痛苦滋味。转眼幼鸟老大就抛弃了兄弟之情，双方就像是一对冤家再次在鸟巢里争抢了起来。只有弱小的幼鸟老三自始至终都像是吃瓜群众般蹲在旁边看戏，也不知鸟爸鸟妈一次为何要生养这么多，坦然的生一个不但可以自己轻松，也不会让亲兄弟反目成仇。最终黄鳝还是落入了幼鸟老二的肚子里，但幼鸟老大不久后又得到了另外的一条惊喜，鸟妈妈居然再次往鸟巢里丢了一条活蹦乱跳的黄鳝。这一次幼鸟老大没有放松自己的警惕，经历过刚刚被夺走黄鳝的失败之母教训后，幼鸟老大再也没有给兄弟姐妹机会。只见他在兄弟的围追堵截中死死地咬住了黄鳝，拼了命地往肚子里面吞咽。不久后，他竟然迅速使出了蛇形走位，跌跌撞撞地躲避开了虎视眈眈的鸟嘴。但令人悲哀的是，虽然他使出了吃奶的力气拼命背着黄鳝躲避，但还是架不住身后同时争抢的幼鸟老二跟幼鸟老三。最终他也只能眼巴巴看着黄鳝被幼鸟老三夺在了嘴里，转眼黄鳝又被幼鸟老三给一口闷进了肚里。幼鸟老大实在是太悲催了，你觉得呢？